们农业很强，大陆强一点。在做高粱。对。啊哈。台湾没有粉，台湾没有粉，只有西瓜，西瓜台湾，西瓜西域的，西瓜产于中亚，西瓜西域传到台湾。那台湾西瓜比较好吃。从哪里？没有是南洋来的。他应该是说。是农民的耕种技术，我们用的是有机肥、有机栽植。